今年是手机领域相对特殊的一年，各家产品百花齐放，潜望式长焦、8K、真全面屏等等等等。但与其说过去，不如说当下。而当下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华为即将发布全新的鸿蒙 3.0 系统。有的人说这是华为新时代的目光，也有人说这是华为记牢的方向。不妨我们把目光投向5年前的那个春天，见证华为 P10 的奇迹。从今天来看，纵观整个华为产品线，可以分为全面屏及非全面屏，而在这之中的焦点就是华为 P10。随着手机产品与厂家越来越多，无论是设计、配置、操作，还是各种各样的参数的同质化，也越来越严重。想要在其中脱颖而出，的确需要不少的创新以及勇气。但是当我第一眼入手 P10 的时候，就感到了它的与众不同。谢谢，谢谢。说实在的，我真的很喜欢 P10， 它摸起来小巧轻薄，联合全球色彩权威机构 Pantone 合作的颜色设计，使 P10 与自然交相辉映。P10 独具匠心创造的钻雕工艺，为全球不少的手机厂家看齐。如果说 P9 开启了华为摄影的道路，那么 P10 就是开启了 2K 屏幕的时代。惊讶的是，在17年的时候 ，P10 Plus 系列就已经用上了 2K 屏幕，这个传统也同样的被延续到了今天。希望 Mate 50可以突破一下极限，换上 4K 屏。那么现在距离 P10 发布已经有5年了，这个屏幕素质呢，也不是每个品牌旗舰都能拥有的呀。所以有时候看到某旗舰的机型不能支持 2K 屏幕，也不要感到特别的惊讶。哇，哎，这屏幕怎么是？这还是1080P？ 无论是 P10 天线带的工艺，还是不同流动的光影，都诠释了华为对 P10 全新的美学追求。这无疑是一名优良品牌的标配。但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在屏幕的正下方多出了一个小小的 Home 键啊！看到这个 Home 键，我不时想起了隔壁的 iPhone。怎么会有这么重的果味啊？哎，干嘛？你这是神马手机啊？这可是高通骁龙960非海南免税版的正品 P10 啊！别说了，你这手机也不是华为的一贯作风啊，真假华为啊！嘿，你管那么多？咱就先不说这果味了啊，最令人烦厌的是用户接受了你的丑，你倒是把它的价值给换回来呀！P10 这块 Home 键学习成本高，操作困难，你虽然可以用它来写字，但可能是在上面堆积的功能过多了，导致很容易误触，可能会造成与711店员付款的时候，但开不了微信和支付宝的尴尬局面。吐槽归吐槽 ，P10 的整体感受还是非常不错的。这次 P10 破例的使用了3支徕卡镜头，使得拍出来的画面犹如身临其境，无论是在白天还是在夜景，表现都是相当不错的。毕竟是徕卡贴牌嘛，哎不对，是徕卡调教。尤其是开启徕卡模式后，德味一涌而出。这次 P10 同样修复了 P9 中人脸调色过红的问题，可以最大限制的拍摄 4K 30帧的选项。参数归参数，近期小米也同样发布了具有徕卡摄像的 12S Ultra。虽然说我并不是一名米粉，但是为了视频，我去了小米之家线下门店去蹭手机，体验了一下把华为带入小米之家的感受。小米不是牙膏厂，所以 P10 和小米比起来的画质的确差得很大，但是来味极其相似。在2022年的今天，网上仍然有许多人在做 P10 的 review。我觉得与其说 P10 的成功，还不如说 P10 的超常发挥。P10 让摄影圈越来越大，但是华为第一次创新，第一次应用 2K 屏，第一次使用徕卡3摄，第一次拥有不菲的价格。今年7月3日，华为首次推出了 Xmate 华为影像。在影像行业一步步突破的今天， Xmate 让华为有了更远的目标，走向了更远的未来。我认为这不仅是5年前 P10 对现在的承诺，也同样是华为对科研不懈探索的精神 ，Make every shot a cover shot。这同样是一则 Xmate 的华为广告，名叫做下一章更精彩。这个广告讲述了一位航海家用 P 系列在身边随手记录下海洋的鬼斧神工，这些照片上看上去都很精彩鲜艳，但都出自于每一个平凡人的手中。他们有着不同的志趣，但又能通过一部部手机相遇自我。这难道不就是摄影的意义吗？美好的瞬间永远在当下，但是最好的作品永远在下一张照片。像这种全球手机影像一起努力共进的态度，无疑是优秀的。直到一场没有硝烟的战火。2018年开始，美利坚开始加大力度制裁华为 5G 及高科技领域的发展，连同制裁的厂家还有中信、大疆等等等等等。随着一轮轮的制裁，华为经济供货愈发紧张，美利坚迫使华为自研芯片系统。也许这些现象对于用户来说并不是很严峻，但是对于华为来说是一场场巨大的挑战。
华为为了爬过一座座险峻的高山，应付一次次来自大洋彼岸打着商业头脑的世界大国，花费了巨大精力，终于不用求爹爹告奶奶，研究并打造出了华为自己第一套如今广为人知的系统鸿蒙。其实鸿蒙系统早在2012年的时候就已经有了构思，那个时候也只是一个设想啊，这个阶段华为也只是摸着石头过河。2019年8月9日，鸿蒙2.0系统首次正式发布。惊讶的是，一场发布会足以震撼全球。除了 iOS 和安卓，目前世界上没有任何一个公司能在某大国的打压下，仍然坚贞不屈地打造出了一款介乎于完美的各平台操作系统。我认为鸿蒙的成功，并不只是属于华为的成功，而是全国亿万民众使用华为设备、支持华为的成果。不凡的鸿蒙，不凡的用户。虽然华为和苹果是竞争的关系，但是我认为乔布斯创造初期遇到的困境是极其相似于华为的。这是一篇文章，讲解史蒂夫·乔布斯如何学会并拥抱失败，并拯救苹果的。就乔布斯而言，他不允许自己在苹果最初的失败来定义自己的生活，他继续从自己的经验中学习，创造了更多的业务，并最终回归帮助苹果再次伟大。这点简单的道理每个厂家都懂，但能真正实现的也只有寥寥数几。很多人都说鸿蒙的发布会有抄袭苹果的趋向，各执一词，在弹幕和评论中谈论的不可开交。其实我也很疑惑，华为这么厉害的一家公司了，为什么会在发布会上露出如此巨大的问题啊？希望这次鸿蒙3的发布会可以重新崛起。再说回 P 系列和 P10，如今 P 系列已经更新到了 P50，在整个华为的历史长河中，你会发现 P10就像是一个历史性的里程碑。在此以前，华为在不断的探索，而在 P10发布后，逐渐走向了成熟的全面屏。这是旧时代的新生，也是新时代的基牢。P10像是当初初代 iPhone 发布，只不过译者是跨世纪承诺，译者是一家伟大公司走向成熟必不可少的承诺。能有勇气模仿 iPhone 以前的设计，与苹果一决高下，一定是一个成熟公司的实力信念。P10之后不再有指纹按键，全世界手机行业进入全面屏时代。这就是为什么 P10是奠定华为发展的基础。第一次开发黑白双摄能力，第一次使用单独指纹键，第一次突破创新。也许是在因为这次成功之后， P20 变得更加稳重，逐渐商业化，把黑白双摄给取消了。也许是由于经济问题，华为不想再冒这个险。我记得库克说过一句话，叫做敢于颠覆才能打破旧规，敢于超越才能创造属于自己的世界，让过去成为过去，现在成为未来。一款成功产品的背后的付出，不是因为一意孤行、单枪匹马、各执一剑的主张，而是因为有像 P10这样背道而行的勇士。好了，这就是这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这是我第一次制作有关评测项的内容，所以 P10也算是我用了很久的一款产品了。我真的发现它身上有很大的特点。最近华为的鸿蒙 Mate 50发布会马上就要迎来了，在这里预祝成功。就最后不要忘记点赞和3连。那么我是可乐时光，嘿 Siri， 我们下期再见。因为热爱，始终有你，我们不断发展。道路虽长，行者将至，未来可期，因为有你。谢谢大家。